哇，小桥流水呀、我特别喜欢跟水在一起，不知道为什么。你看我们移民到洛杉矶来，也是因为它靠着太平洋。我觉得到这边来休息的话呢，你要找一个像这样小河小溪这种地方，听不到水，再而且背后还有大靠山，这种地方挺好的。平时就在大都市啊、热闹的地方啊去工作，是吧？休闲的时候到这边来，又安静，意境又好，而且还有马斯特的训练，对吧？这都是很经济的一种休闲方式，我挺喜欢的。